Os velhos é mal, eles falam isso.敢罚你一千四，好好用哦。你高，你都比较高。退一下，给那个阿月射弓箭。他不会帮你发弓。退一下，退一下，那个妹子回来，给阿月射。等一下，好，不要打了。那个他们战术很明显，来阿月射弓箭。然后不要被电到就好了。他们就是不要打。那个 Mate， 他们那个很明显哦，就是
上前的时候一直就是叠锤，他们就一直推。然后我刚才想找机会打，然后那个就一次攻击，先不要冲。那个院士应该射一下要死了。是不是可以丢那个弓箭？对啊，放那个那个弓。那个弱石场，弱石场，好，没事。那个，等一下我们就不要压。那个前面有陷阱，也不要绕去打，就退，然后给阿月射。看久一点。在我的那个像素，不要冲，不要冲。
退，阿月退，好退，阿月退。阿月退哦，阿月退。但我超累格的，我超累格的。我是有人标四百，睡睡了。镜头八十加，八十加。啊？什么？对啊，我镜头八十以上。镜头八十，巧巧那片一定很高。巧巧那片一定很高。帧数才八十几啊，没有破百。我也是啊，我也是啊，我也是啊。那位置不要太冲，没有格挡，那个弓马太难打了。你刚刚被那个引出的时候，你甚至在那个对啊，你甚至可能在阿月后面哦、喔，因为他的距离是极限距离、嗯，就是他们可以打到的范围、嗯，找到机会再打就好了。然后注意一下那个小乔经过的位置，我刚刚给他打两发都是没看到的。没有状况。看起来是我们主动，我们血比较多，久战对我们比较有利，而且还有法力的问题啊。其实真的不用冲了。嗯。
不要跑掉哦。好 ，OK OK。小心那个锤哦 ，Mate。嗯。那个，哎、欸，阿月回来，然后注意锤的位置。注意锤的位置哦。嗯。好，再退回来。再退回来。再退回来 ，Mate 回来。哎，那个小乔在追阿月。那个残血，哀哀残血，哀哀残血，所以好来退，小心锤就好了。他们会急，等一下我要去，等一下控场一下，我要把法力减掉。来控场一下，来退。那个十三一点，十二点。哪一个？洛斯还是小乔？洛斯。来，不要被锤打到，他们现在会变龟哦，跳进来等你打。所以，好，来退，剩锤就不怕了。好，看一下他位置，把法力剪掉。来残血，残血！我刚中吃，我刚吃到我一发了。不要出别人 ，Mate 你回来就好了。我在旁边等，不会打出来。好，漂亮。你看那个，刚刚那个比较好。刚刚那个哀哀应该是被 Mate 打的。被 Mate 打的。我刚刚听到 Rose， 那默认蛮好用的 ，Rose 好像蛮稳的。我十二点了，我刚上床的时候。
不错，一次就开到了那个 PVT 六密码六，阿月你跟他们讲一下。PVT 六密码六跟刚刚一样。干就爽他一个人的，就他开大家都很高，只有他一个低。他要这样随便打，那就他队友爆拼。我会打成什么？那个 B R O P K 一零，然后3457密码。发现那个团战久没打，对那个锤子哪边丢锤的那个警觉性会下降很多。而看到人就想一直爆，看到人就想一直爆冲。我们昨天老团长没错，我们每个都抢吃干。对，他妈一看到亚马跟那个什么刺客在旁边，就很想要揍他。他记得敌意哦。给阿月射。好。对，闪陷阱就好，先射一阵子。我们法力领先很多。闪陷阱就好了。小心锤哦！小心锤哦！去夹打，夹打！Thank you.
小心水哦。小心水哦。有啊，他来了。哇，他妈救的漂亮，我残血了，退一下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真的是。小心锤！小心锤！先减法力，先减法力，好吗？残血了，有点被动了。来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位置比较好。阿月是，阿月你就保持移动，你就当亚马在 PK 在打就好了，不要被揍到。那个若石被我打一半了，然后先不要冲，回来。
只是我去假打而已。小心锤。小心哦！小心哦！那个安安在干嘛？亚马没有，亚马血很多。可惜，小小残血。
我是一个。来吧，来不要冲，不要冲，小心小乔，小心小乔，我走一会儿。退一下，
三次也不好贴、啊。三三，よく来てくれました。阿月刚刚是突然被贴了，突然被贴了。卡斯托，卡斯托都没救了。你现在隔挡多少？你说谁？OK。我问你啊。六十啊。六十啊。六十。好，小心。退退退，阿月退，阿月退，你站太中间了，站太中间了。残血，残血，那个不要冲，不要冲，不要冲，先回来。阿月又落单了，慢慢打。他那个若是死了就好打了。Okay, okay.
小心，小乔从后面绕。嗯。退一下，阿月小心啊，那个锤注意一下，退一下。哎，好心锤来，退。慢慢打，有那个先减法力，你们先把法力减起来，好吗？在阿月旁边跳掉。哎，等一下，先不要打。等一下，先不要打。我觉得他着魔了。残血了，残血了，不用打那个，应该的，对，应该剩弓箭就是。一给他们先喊，他们喊完你再跑，然后你再喊一就好。反正不可能会送完。小心锤就好了。
阿月太前面了，阿月太前面了。好啊，好啊。都是都是残血哦，碎残血哦，碎。他刚站着在转。来退一下，来退一下。吃到别扯，我这个死的有点不应该。
那个哀哀残血，那个哀哀残血，那等一下，再等一下，不要冲，不要冲，不要现在跑很远，不要现在跑很远，慢慢射就好，慢慢射就好，不要被那个小桥的门贴突然打到啊。不要追，不要追他！不要追，不要追他！那小乔在叠锤。好。好。退阿月闪，那个，我看一下安安没法力，安，阿月你注意小乔就好了。
我只有热血残血。但都没法力了，他也没法力了。告呗，没法力了。看，刚才陈血，那超可惜，我最后一下飞下去没法力。可惜啊。小心水哦！小心水哦！残血啊！弱死残血，小心锤。
小心哦，又在叠锤了，他在保护弱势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跟阿月是阿月跑太远，阿月跑太远，跟阿月跟阿月，阿月拉开距离。好，等一下也不用飞了，等一下也是，阿月你闪攻击就好了。开始了。好。阿月，然后那个妹妹，我们去追落石。残血了。我也没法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用走的，去射小乔。哎、欸，那你自己单打小乔就好了。烦死了，可恶！我找到他了，怎么后面还有一两罐吧？好，你射小乔，哎、欸，靠呗，靠呗，干我怎么死的？干我怎么死的？锤哦，锤哦。哈哈交给你了，你慢慢吃了，阿月。我干了，怎么又挂了？你是不是又吃到他锤了？又吃到他锤了。没有啊，他吃到。ご機嫌よう。第二次了，再想再输了。后面两场有点可惜。还是伤害比较低，我转到他我就下。来吧，来吧。
锤了。小心小乔锤。还在吗？那个小乔残血。小乔残血。AI 还在。GG 我输了，